亲爱的，你最近就在家好好休息吧，安心调养身体。单位那边我帮你请过假了。什么情况？诸位，我给大伙儿念一下啊。我愿自定于2019年7月4日晚6点，在院内举办消夏晚会，望大家积极准备节目，踊跃参加。哎，还有一条啊，热烈欢迎家属观摩参与。你看看，这不就你上次说的那个消夏晚会吗？对。我选了几个节目，一会儿回去啊，咱们商量商量。我之前看过一个那个选秀节目，那些小孩跳的可好看了。那是什么呀？啊，就是那个男团、女团，听过吗？没听说过。嘿，男团、女团我听说过呀。怎么着？你们还男团、女团，太炫了，这个也啊，这跳这个舞你得带上我啊。跳舞你会呀？怎么不会啊？啊，我又不想占那个 C 位。啊，我就是镶个边儿，陪衬陪衬。你不是唱歌吗？昨天晚上谁呀在那儿练唱歌，吵死了。不是我还跟你说，不，我不但要唱，我还跳呢。我，这是老话讲，艺多不压身，是不是？文武全才，不合型人才。不，你干啥？不就是这个吗？哎，这不是，耍猴的像不像？大概这个意思吧，对不对？哦，消夏晚会啊，你们活动还真的挺多的啊。对呀，我和林老师，我们有10个女的吧，我们跳扇子舞。这么厉害，跳扇子舞？我不行。都是林老师他编的舞，我们就在扇子舞里面加一些年轻人呐、时髦的这个元素进去。林老师这个人真的是挺可爱的。对呀，所以人就是要有朋友啊。我和林老师现在就像你们说的那个，就是闺蜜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你们来嘛，我们可以让家属参加的。而且小陈爸爸又唱歌又跳舞。可能捣乱了。你是不是对别人有偏见啊？我对他有什么偏见呢？他就是爱出风头嘛。他人挺好的。那妈不跟你说了，我去练舞去了啊。你们要是有时间的话，就提前告诉我一下。完了，跟小杰说一下啊。好，你去跳舞的时候别崴着脚啊，你小心一点啊。嗯，知道了，妈挂了啊。好，拜拜。我打给小杰。喂，小杰。喂，姐。哦，徐震，小杰呢？啊，小杰在印刷厂呢，他这不是不方便接电话吗？这呼叫转移到我这儿来了。
哦，那个妈妈她星期四有一个消夏晚会，她希望我们去的。哦，周四啊，周四不行啊，他可能明天要出差。啊？哦，明天就走啊？去哪儿？去多久？啊，他说要去好多地方呢，你不是知道吗？这他新书上了，要做推广。周四这肯定是回不来了。嗯，好，那我跟妈妈说。哎，那挂了，姐。嗯，好，拜拜拜拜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你把我关在家里干嘛？不好意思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把我关在家里干嘛？电脑、手机都被你拿走了，你要干嘛？你要手机干嘛呀？我联系啊，我很多工作啊，今天手机给我。你的工作我已经都请过假了，什么都不用你操心，有我就好了。你帮我请假干嘛呀？我为什么不去上班？我在家里干嘛？手机给我。你要手机干嘛呀？你想联系谁？联系前锋吗？说。这是哪来的？应该我问你吧。你因为这个生气啊？我们上次就是碰见了，然后他打不到车，我就让他坐了我车，就5分钟。5分钟？5分钟，谁知道你们干了什么呀？我有多爱你，你知道的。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跟前锋见面，你把我当什么？你对得起我吗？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摔你的，我傻，原谅我好不好？啊，对不起啊，我真不故意的，老婆，你别生气，你别生气啊，对不起，老婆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徐峥，你疯了！你放开我！好不好？老婆，原谅我。你要干嘛？原谅我好不好？原谅我好吗？原谅我，原谅我好不好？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对你大吼大叫。但是我真的是因为不想伤害你，所以我只能伤害我自己。你能理解我吗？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因为我太爱你了。原谅我好吗？啊？原谅我好吗？我原谅你，你放开我好不好？放开我吧。老婆，你这个语气不像原谅。我原谅，我真的原谅你了，放开我好不好？真的原谅我了。嗯，原谅你。1、2、3、4、5、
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转，2、2、3、4，十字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累了吧？谢谢谢谢。哎呦，我还得多跟你再学学，有点跟不上啊。已经挺好了，歇下，喝口水，别太累了。加上这几个新的元素，还是挺好的啊。紧跟时代呀，年轻人会玩的，就是好。是，我发现你心态特别年轻，一辈子都跟学生们在一起。哎呀，孩子出国以后，我嫌寂寞，还又回学校返聘了几年。哎，校夏晚会的时候，你家都谁来呀？我想孩子们他们能来都会来吧。嗯，你呢？我嘛，老伴儿不在了，孩子那么远，不可能回来，就叫几个学生吧。孩子多长时间能从国外回来看你一次啊？1年回来1次吧。唉，我这辈子呀，要说遗憾的事儿，就是孩子离得太远了。不过幸好有你们这些好朋友。怎么样，大姐，累了吧？还好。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早上吃完饭以后，咱们接着练。明天起来我就找你去。嗯，好啊。嗯，真是不行，还是跟不上。哎呦，已经很好了。快去找李医生，记得带上急救箱。快！这儿，怎么了？24林老师突发心脏病了。怎么了？林老师犯心脏病了。啊！你等一下。王阿姨，您看这衣服，这些衣服都是林老师自己做的，准备跳舞的时候穿的。那我先收起来了。对了，王阿姨，这还有一份林老师为今天晚会写的致辞，您看。亲爱的、可爱的新朋友、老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林向荣。今天的消夏晚会由我来致开幕词。我们的一生中总会遇到一些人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和伤心的事，这些人都会给生命带来快乐和力量。这些人中有朋友，有家人，有爱侣，也有相伴终身的夫妻。他们都是我们身边的人。今年是我来到养老院的第2个年头，在这里我认识了许多老人，都变成了我的朋友，我的身边人，都是带给我快乐的人。到了这个岁数，
我其实不知道生命何时会走到终点，但是去往终点的路上，我很高兴能遇到这些人。我老伴儿走得早，儿女也都去了国外了。刚进养老院，我常问自己是不是一个失败的人？为什么会在养老院度过人生最后的日子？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渐渐改变了这样的想法。我在这里交到了很要好的朋友，吃自己喜爱的饭，看喜欢的书，听喜欢的音乐。我已经64岁了，人生时日无多，已经没有时间、空间留给自己自怨自艾、气愤、懊悔。我只希望剩下的岁月抓紧爱自己，每一分每一秒都快乐。就让我们在晚会上尽情挥洒热情与汗水，开怀大笑吧。在座的朋友们、亲人们，我们今天聚在这儿，就像林老师说的那样，人生时日无多，我们每一分每一秒都要让自己快乐。我现在宣布，消夏晚会现在开始。大家好，各位养老院的亲们，今天我们10个兄弟姐妹为大家献上一个舞蹈《桃花朵朵开》。这个舞蹈呢，是林老师在世的时候由他来编排的。今天他虽然不在了，但是由我们再把他搬上舞台，用这个舞蹈来送给林老师，送给在座的各位，谢谢。好，有请我们的10位兄弟姐妹上，开书，一定要开书。Music。大家都不要钱的，成体力，咱们一起跳起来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继续 ，music。对，跳。你看我爸是不是挺神的？挺好的呀。是，他其实能比这还神。你妈今天也挺开心。多好啊！
位叔叔阿姨们，各位亲朋好友们，时间不早了，天色也逐渐暗了下来。今天的宵夜晚会还剩下最后一支舞曲就要结束了，在这里，我祝所有朋友们快乐幸福，各位叔叔阿姨们健康长寿。来，让我们一起挽手，共同再跳起这最后一支舞曲，享受美好时光。Music Star。你会跳舞吗？我大学的时候还是我们系里的舞王。跳吗？可以啊。叔叔阿姨们，本组委会还给大家准备了意外惊喜。惊喜。小米，那个，我也快50了，你要是觉得行的话，咱俩还继续在一起呗。我不想再错过你。你要是觉得不行，我以后就不烦你。我们结婚吧，孙总。啊？不要啊？要。你看，2019年7月5号。我会记一辈子。哎，小米，你掐我一下。干嘛呀？掐我一下，我看是不是在做梦。快点。我不掐，做梦挺好。那我自掐。哎，真的，一点都不疼哎，真不疼。你这真是梦，前一段还想着追你追不着，都放弃了。突然就领证了，我掐一下看你有没有感觉。怎么突然想着要结婚了？我觉得你在老人院跟我说的都对，人这辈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就没了，趁还活着，要勇敢一次。行啊，你任性的样子真美啊！要不咱们干脆再任性一把，今天不上班了，咱俩玩一天怎么样？那不行，上班还是得上。那就任性一点点，好吧？我给你送到医院那个大门口，我就不躲躲藏藏的了，行不行？那必须的呀。那我能不能给你送到那个哪儿去？楼上到科室再官宣一下。那不行。哎，这开到哪儿来了？这是？啊？不对，我有点迷路了。我这可以掉头。掉。那这是哪儿啊？这是？我的天哪！啊！我这被幸福冲昏了头脑了。我怎么在北京还迷路了？这清晨的北京跟平常长得怎么不太一样啊？谢谢您了，您客气，有事随时联系啊。哎，这你好，是怎么了？这是？
哎呦，我家马桶堵了，我在网上叫了个修马桶的，他还挺专业的。哎，我现在给他个好评。就是，不是你修你让你爸弄啊？我爸昨天晚上不在家。哎呀，等会儿啊！完了，我跟你说，中年男人夜不归宿，有情况的。是。有情况的。主要的是，你妈昨天晚上回家了吗？哎呀，我妈也没回家呀。这俩人肯定有情况。我妈也没回家啊，都没回家。哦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啊，你这，来，我回来了。爸。是这样的，您昨天晚上不是没回来吗？嘉俊说他妈妈也没回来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昨天晚上我们俩在一块儿。小王，在一块儿，在一块儿。小王，对呀，在一块儿。你跟敏姐，你俩合了？对，而且那我们俩刚去把那个结婚证也给领了。什么？这真假啊？你怎么？嗯？我敏姐哪儿去了？咱上班去，我给她送单位的。你这咋不认字儿还？你看她这真美，你知道不知道？结婚啊？我看看。不是你怎么能这么淡定呢？对呀，你这不就梦想成真了吗，爸？哎呀，这是什么不淡定的呀？激情过后还得恢复正常的生活，淡定很正常嘛。我真不懂你们中年人怎么想的。你激情结婚，你现在反应这么平淡，不是你们两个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你怎么不提前预告一下呀？这没法提前预告，我也是昨天晚上才临时接着通知的。那你好歹告诉我们一声啊，我们好准备庆祝啊！弄个记住。淡定。这淡什么定啊？淡定啊！这能淡定吗？你这整天造起来，我知道吗？那个，我现在也是外表稳如老狗，内心黄的一批。我先换个衣服。哎呦我天！我跟你说啊，咱得好好的研究研究，你知道吗？首先呢，咱怎么得告诉咱怎么弄这个事儿，这个毕竟非同小可，这个必须得大的操持，必须的，大的办。明姐早，走。哎，17床现在情况怎么样？他那个破水了没有？哦，17床正在做那个胎心监测呢，今天应该能生吧？能生，上午就能生。32床的心理疏导做了没有？让护士去准备了。好，姐今天看着挺开心的，什么日子呀？天气好啊。那姐我先去了。好，拜拜。反正情况呢，就这么个情况啊。我们俩也商量了，这个婚礼肯定不办，酒席这种铺张浪费的事儿也不张罗，就低调、勤俭，好吧？不是爸，您不办婚礼，总得请大家吃个饭吧？您和小敏阿姨这坎坷程度堪比初恋了，还不是我跟嘉俊顺利呢。是饭肯定要吃，到时候两家人凑一块儿就内部吃个饭。那谁，钱枫你也来，再叫上你小姨我就不掺和了。对，为什么呀？那谁，她小姨那老公不爱吃醋吗？不是，她老公爱不爱吃醋关你啥事儿啊？啊，你们俩不知道啊？我知道啊，我知道他们是那个同学。不是他那个啊，钱枫哥哥，嘉俊小姨该不会是你暗恋对象吧？不是峰哥，你喜欢我小姨啊？你看嘉俊这表情，哎一脸不相信。我只是突然，那个知道你喜欢我小姨，有点突然。不是，钱枫哥哥，你干嘛不早跟我说呀？早说我就让嘉俊给你俩牵线了。牵线有用啊！我跟你说，牵线有用，
我孩子比你俩都得大了。哎呦，真的，我这在他身边，我这潜伏很多年了，这明线暗线一大堆，不好使。行吧。哎，对了，我下午待会儿去见一下你小姨。干嘛去？她是我的编辑啊，她要帮我出书的，我们约了今天下午。嘿，这太巧了呀！我跟你说啊，你佳佳，你要火了，那小杰绝对是好编辑，真的。哎，你下午有事儿吗？你陪我一起见小姨啊？行啊，我们下午反正没事。哎，你们约哪儿了？哦，我们约在小姨家楼下那个什么店？奶茶店啊，对，就奶茶店。我送你俩一块过去吧，因为一会儿我正好去趟银行，然后呢我就等你们，然后再给你俩带回来。不用，那太麻烦了，我们打个车就过去了。别，你就让前锋哥哥送吧，他刚提了新车，正过瘾呢。对，提新车了，差点忘了。刚提的，嘎嘎心。我现在也嘎嘎心。什么玩意儿嘎嘎心？嘎嘎心。不是哥，这奶茶店在哪儿啊？你就顺这个墙根儿一直往前走啊，也就200米，你不用拐弯，好不好？就是了，我就不提那太近了，省得到时候他小姨夫看见吃醋，然后再跟他小姨吵架啊。一会儿我就还在这儿接你俩，好不好？行，快去吧，好不好？待会儿见啊，拜拜。好的，慢点啊，哎。小姨回你了吗？没有。也没回我。哎，小姨说要给我准备一个惊喜，我猜是我的样书出来了。那真是恭喜咱们绘一本作者陈佳佳。哎，等你书出版以后，我送你个礼物。什么礼物？我给你看看啊，你看啊，我之前收藏的，你看这个。这个我喜欢啊，这牌子也挺好的。要不你买一件一样的，我们穿情侣衫。可以啊，我觉得行。行啊，行。不是，你看这几点了？这小姨怎么也还不来？你们是约好了吧？我们约好了，我们上周就约在这儿。你不信，你看我备忘录。你看。上周？那你昨天是不是应该再确认一下？我确认什么呀？如果有什么变故，你小姨应该通知我的呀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The phone you are calling is powered off. 关机了。我好像有小姨的名片，上面应该有出版社的电话。你打一个试试。哎呦，我看看啊。喂，你好，请问刘小杰、刘编辑在吗？啊，刘小杰请假了。但是我跟他约好了今天见面呀。前几天她老公帮她请了年假。那他什么时候能回来呢？我这边联系不上他。不知道，我们也联系不上他。您是哪位啊？哦，不好意思，我是小刺猬绘本的作者，我们是来聊绘本的，应该是关于样书。你好，那个样书倒是出来了。您要是有空，可以先来出版社拿样书。好的，行，谢谢啊。不客气啊，再见。小姨怎么请年假了？不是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说她请年假了，
电话也关机，联系不上了。要不我们去小姨家看看？行，反正离这儿也不远，走吧。走。哎，老婆，老婆你怎么起来了？我想下去走走。走什么？现在一定要躺在床上好好休息，保养身体。来，给我躺下。来，躺好。哎，躺好。哎呀，吃药吧。这又是什么药啊？我今天不是吃过药了吗？这个药可不一般啊，这是我千辛万苦才买过来的，有助于备孕。听话，老婆，我做这一切啊，都是因为我太爱你了，我特别害怕失去你。我也害怕你离开我，你相信我，生个孩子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吃吧。小姨，你在家吗？别动，也别出声。小姨，小姨，我是佳佳。小姨，你在家吗？小姨，我是佳俊啊，我们来了。躺下，小姨，我去开门。来喽！小姨，你在家吗？你要干嘛？小姨，嘘，我佳俊啊，我们来了。小姨，小姨，哎，小姨夫啊，俊俊，哎，那个小姨在家吗？那个小姨约佳佳一起看那个样书。然后出版社又说小姨放年假了，啊，对对对，你小姨确实是放年假了，但她人现在不在北京，跟朋友出去玩了。那我打电话也没接，啊，那可能信号不好。是这样的，我们上次约了今天见面看样书，就是小姨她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可能过几天，她回来就联系你了。啊，对了。小姨说去哪儿来着？哎呀，瞧我这个记性，我给忘了。要不等你小姨联系我，我再告诉你们。行，那我等她联系我。好，行，那我们先走吧，回去注意安全啊。哎，行，姨夫，拜拜，拜拜。住北京打电话也不接。不应该啊，我们上周就今天。哎，佳佳，样书拿着没啊？我们压根就没见到小姨，打电话她手机也关机了。然后我们给出版社打电话，说小姨休年假去了。然后我们就去小姨家，结果是她老公开的门。休年假了呀？
我认识你小姨这么多年，手机也没关过机呀。小姨夫，他之前对我也挺热情的。你说今天门也不让我们进，我们压根儿就没见到小姨，打电话她手机也关机了，然后我们给出版社打电话说小姨休年假去了，然后我们就去小姨家，结果是她老公开的门。那休年假了呀？我认识你小姨这么多年，手机也没关过机呀。小姨夫，他之前对我也挺热情的。你说今天门也不让我们进，哎，你说我也没有惹他生气吧？哎呀，叔叔你别提了，我还以为今天能看到我的样书呢。小姨说要给我一个惊喜，结果突然就休年假了，还出北京了。我还想要看我的样书呢，怎么都不告诉我一声啊？哎，我们之前那个出版社跟我们说，她请年假好像还是她老公给她请的，不是她自己请，是不是？嗯，是这么说的。哎，那个，今天徐正状态怎么样啊？状态就挺好的呀。嗯，谈笑风生的是吧？挺开心的，看着。挺开心的。那不对啊，小杰手机关机，还出北京了。这徐正这么爱吃醋，他肯定先疯了呀。徐正知不知道小杰去哪儿了？我们也问了。对，我们确实问了。对，他就支支吾吾的，他也没说去哪儿，他就说了一句出了北京。对，他还抓耳挠腮的说不出话。不对，小杰肯定在家呢。坏了！徐正，我知道你在里面啊，开门！开门！徐正，徐正，你再不开门，我报警了啊！开门！开门！你出来干嘛？进去。徐正，开门！徐正。徐正。干嘛？家宝，手！开门！开门！家宝，快走！快！哎，红哥，你别打了，红哥，红哥别打，别打，报警就行了，报警就行，别打，别打，就打的不一天两天了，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，报警就行了，别。哎。下班快乐呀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太婆，老婆婆，老太太，老太婆。哎呀，这称呼听着感觉是不一样。我想想，其实跟去年也没什么区别啊，不就多了个小红本吗？那我觉得还是有点区别的吧。啊，也是，就开车有了驾照，感觉是不一样，起码这个心里觉得安全，是吧？对。好吃吧这栗子？啊，比去年的甜吧？啊，甜。你今儿忙不忙？今天有点忙，今天是做了3个吧，3个疏导，还有1例难产。还有啊，他们这撺掇这几个孩子说，让请吃顿饭，要不然咱就这几天，好吧？两边家里组织一块儿出去吃，家里吃都行。行，那我打电话跟妈和小杰说。行。老婆，老太婆，哎，有一天是老太婆。手机响。
你将来可以叫我老不死的。喂，妈，你在哪儿啊？小姨出事了，你快点回来。啊？别想了，闭上眼睛，闭上，现在要休息一下，别想了。情况我们也基本了解了，你们先安慰一下当事人情绪。现在还达不到故意伤害或者非法拘禁的立案条件，但对他这种事情啊，一定要警惕。再发生这种情况，还是要第一时间报警。我们这边会对他教育，并联系他的父母，你们争取坐下来谈一谈。行，到时候等您通知吧。好，谢谢啊。辛苦了。好。哎哥，我跟你说啊，必须欺负他，你知道吗？商量的余地都没有。嘘，摔了是吧？小点声。就是你，前锋，这次谢谢你啊！要不是你的话，小杰不知道怎么样。要说吧，这事儿应该怪我。我那天就不应该在养老院搭小杰的车，我要名片啊。那不落在车上，徐峥也不可能那么疯。以前吧，我就觉得这个那时候吧，就是有点爱吃醋，然后呢，有点小心眼儿。你现在看哪小心眼儿啊？你这不变态吗？神经病吗？这不是啊？我真姐，我杀他的心都有，真的。这就是法律约束了我吧？行吧，姐，你早点休息吧，啊。然后你多照照小杰，我有活，我就先回去干活去了。好，谢谢你了，前锋。峰哥，我送你。啊，送你。对，送叔叔。大爷，我也先回去。啊，你也回家吧。哎，行，你帮我送回去。走了啊，行，拜拜姐啊。走了吧。拜。没事了，小杰这也平安的回来了啊，别着急。什么？我把那订的酒店，先把这酒店给退了啊。你今儿晚上还是在家陪陪你妹妹，我陪你待会儿，一会儿我也回家睡去。哎，你说这个，你说这他边上有这么一个有病的，他看不出来吗？真是一出闹剧。这已经不是闹剧了，这是恐怖片，这多吓人！是。哎，对，警察不是说要跟那个徐峥的父母见面吗？你和你妈别去了，然后怕妈到时候一激动再跟人打起来。那你去啊？那可是我去吗？我现在跟你结婚了呀，我可以合情合理合法的代表你们家，对吧？再者说，你到时候去，我说清楚，你结结巴巴还说不明白了。你去比较好。你放心，到时候我让那个前锋陪着我去。前锋他会不会又跟人打起来呀？他又不是个职业打手，他是为了救小杰嘛，才动的手。啊，你放心吧。而且有人给我在旁边做个证，这种事儿有人能急眼，还比较好谈。好吧。今天还是咱俩新婚之夜，这事儿闹，大了不烦了啊！
姐，没睡呀？没有。姐，来，姐，姐姐在啊。姐，哎，我害怕。不怕，现在在姐姐家呢，姐姐在，姐姐抱着你们，不用害怕。没事啊，都过去了。没事了。姐，哎，是我做错了吗？没做错，不想了，啊，不想这个事儿了，这事儿就让它过去了，不想了。是他错了。对，他错了，他做错了。首先，我们郑重道歉，尽一切能力呢进行赔偿。这一切责任呢，都是在我们这一方。徐总，这个话你现在说的不能这么绝对。小磊，我知道你这是为我考虑，但是这件事呢，我也不想说来说去的。说到底呢，就是家门不幸，出了这么一个畜生。你怎么能这么说许正啊？他一定事出有因。哎，有什么因呢？有什么因，他也不能绑架小杰呀，还自残，威胁恐吓人家姑娘。他这个行为呢，不能够算是绑架。不是绑架也是非法拘禁，知道吗？警察说的，我们懂法，你别玩这个律师那一套啊！哎，薛芳，你先让人徐先生把话说完。徐先生，你接着说。陈先生，你录音我也说真话，我们家徐正这孩子呀，本心并不坏，从小呢就是因为娇生惯养，唯我独尊，占有欲太强了。这件事呢，从头到尾都是他的错，我们愿意赔偿，但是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不要追究他的法律责任。对。那个，徐先生、徐太太啊，肖律师啊，至于有什么责任啊，这我们说了也不算，是吧？这警察呀，什么公安机关，他们来界定，是这个理儿啊，对吧？这倒是。那至于说这个赔偿呢，也不是这个最重要的，当然不是说不要赔偿啊。但是现在关键问题还是这个徐正和刘小杰这个婚姻关系的问题，是吧？小杰呢受这么大的伤害，他比较坚决，希望尽早能够把这个婚给离了啊。那能不能再商量商量？我们两个人都特别喜欢小杰。是，再商量商量。商量啥呀？商量啥呀？秦风，小杰是商品呐！你们自己孩子让人这么伤害，你们能受得了吗？没得商量，要不要脸？秦风，好。他这性子比较暴躁，他跟这个刘小杰是发小同学，俩人就是好朋友，你知道吧？所以他，前锋，你这对长辈稍微有点礼貌，克制点，好吧？那么激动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那个，咱们接着说刚才那个，说到哪儿了？说的那个啊，就是离婚这个事儿，离婚这个事儿。来哥，我刚才那小无赖那劲儿到位不？可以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不去搞诈骗啊，你这演技都浪费了。现在知道我为什么让你来这么一出吧？我早就算出来，他这爸妈绝对一个唱什么红脸，一个唱黑脸，还弄一个肖律师在那唱白脸，真行。哥要说呀，这个姜啊，还是老的贼呀啊！哎，我跟你说，刚才我不是装的，我真生气了。
你说他家也太自私了吧？啊，还惦记赔俩钱让小杰受折磨呢，真的是够可以的。我跟你说哥，这事儿必须得赔，至少赔2个小目标。你要是提小目标这事儿，我跟你讲，那就真成诈骗了。而且小目标不是咱这种小老百姓可以提的，你懂吧？现在核心问题不是赔偿问题，不是说不赔啊，那之后的事儿。核心问题，先把这婚姻关系给解除了。这你要不解除，到时候这男的这徐峥又回来，哈给这小杰一洗脑，小杰一迷糊再找他道上，那就真没救了就。这徐峥啊，是真不是个玩意儿啊！你说这不就是个 PUA 的高手吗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个 PUA 太可怕了，这可比那什么耍流氓、渣男的还吓人。不是 PUA， 他是这个特点，一开始你就容易找到，他温柔啊、体贴呀、各种善良、各种爱你、各种好，就跟徐峥那样。等那女孩一旦迷糊找到道之后，好，就开始给你洗脑，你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那最后就出问题。你知道，有的女孩到最后死到临头都不知道该怎么办，都没醒过来，真的。这样男的啊，这抓起来，没什么咚咚鞭炮了，飞脚哗哗大玻璃咣哗哗给搂他。哎呦喂，哎哥，你这个巧舌如簧这个劲儿，你要整 PUA 这也行。我整 PUA， 我比那猛，我叫 PLP， 你知道吗？那 PLP 是什么玩意儿？怕老婆啊。哦，这么个。这事儿真的是太恐怖了。徐峥这个人，表面看着是个人，他其实是个狼。他爸妈说早有前科，之前有2任女朋友都是被他给打跑的。他爸妈还说了，之所以能接受小杰，就是因为小杰离过婚，岁数比这徐峥大5岁，觉得小杰可以容忍他。说是这几年消停了一点，一直说自己要改，没想到又闹出这么大的事儿。那接下来怎么说呢？我们跟他商量，就是说，首先啊，第一个先赶紧把婚离了。至于是走刑事还是民事，这个得看这公安机关和法院怎么界定，还有赔偿的问题。赶紧离婚吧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我怕到时候他又找过来了。哎，不会，放心。阿姨啊，他要再敢来，我还削他，真的，我往死里削他。那他这种人，你不往死里削他，不带长记性。行，你先别说这个，你这给人打到医院去了，还好是见义勇为，再打狠点把你也抓起来了。他爸妈现在说的意思就是说，把他先押回老家去，让他消停一段，然后之后再看怎么解决。那小杰现在情绪怎么样？一样，还是不吃不睡的。当初我们就不同意他结，不听啊，就跟鬼迷了心窍似的，是不是？妈，你先别过嘛。你说这刘小杰是看上他的钱了呢，看上他的长相了，怎么这么迷糊？哥呀，小杰不这样人。我跟你说，那个坏蛋啊，他挺会使手段，你知道吗？像小杰这种单纯的女孩，太容易受骗了。他给你洗脑。对。赶紧离吧。离，肯定是要离。对。我现在还担心呢，别到时候这又犯迷糊，不会吧？不会了吧？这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再犯迷糊。你不知道这 PUA 这脑子真的是被 PUA 之后脑子真迷糊，别到时候又离不了了。姐，不离，我肯定离。
小杰，妈今天给你熬的这个汤是安神的。喝完了，喝完了马上去睡觉去啊。看看烫不烫？烫。没照顾好你，别这样说，都怪我自己，怪我自己，当初没有听你的话。对不起，有点担心。你想这么多啊？一会儿再多喝点儿。爷爷怎么还不来呀？你叫他了吗？我问他了，然后他说他下完这盘棋就过来。我爸呀跟我说，让我们陪您吃完饭再走。哎呀，你们要是忙，你们就忙你们的去。这么大老远来看外婆，外婆已经很高兴了。外婆，我们不忙。好，那你们就陪外婆吃个饭啊。哦，对了，外婆，我妈让我跟您说，小姨跟那个谁离了，让您放心。那个坏蛋就应该让前锋哥哥把他打死。谁？哎呦，谁打死谁啊？我说应该让前锋哥哥把那个徐正打死，就是虐待家俊小姨那个男的。这哪行？这也太便宜他了。你听我的，把他扔进荒郊野岭，我负责找几只饿狼来。我就别当着孩子胡说八道，你这种私刑是犯法的。这不是解解气还不成吗？是吧？那后来到底是死刑还是自缓呢？哎呀，行了，别瞎说。他也没判刑啊，他那个回老家去了，然后说是他的精神上有点问题。我妈呢跟我说，他爸把他送到医院去治病。啊，精神病啊，这得赶紧治。这小菜吃的，然后我再给你们去炒俩小炒啊。不要吵了，不吃不了。饭量大呀，谁吃不了啊？越多越多越好。这个顺便带2瓶冰啤来啊。爷爷，我陪你喝。好极了。哎，对了，我爸还说让大家一起家庭聚会喝个酒。为什么呀？装什么糊涂啊？当然是喜酒了。啊，他们俩喜酒啊？啊，我不去。就直接上来。可以吧？哎，不是，家里没好菜呀。你才菜呢，那不是我那儿一片。那也厉害，也厉害。妈，那玉米好了是吗？都好了，都洗好了。你等一下煲汤的时候，你用这个水啊。哦，行。哎，咱们养老院里做饭都用这水，这得保证健康。
够了，这么多菜还不够啊？差不多了。那不行，这小敏，小敏这是难得又结婚是吧？我得表现表现。妈，我跟你说，您这次真是把我坑惨了。我怎么坑你了？我不是一直都提醒你呢吗？谁让你一根筋？您不能说老是让我放弃，您得鼓励我。鼓励你现在挺好的，有一份主要的工作。拿手洗干净。对啊，我是说你现在挺好的，有一份正经的工作，单位又重视你，这么多人都喜欢你，以后找一个合适自己的。你跟小敏2个人不合适。您说的对，妈。其实我也想明白了，虽然说我那么喜欢小敏，但我们俩真不合适，她就不是一路人。小敏跟老陈挺好啊，最主要般配啊，跟老陈人也好。放心吧，我都想通了，否则我也不会来这儿做饭。反正小陈比你跟小敏合适。是，太合适了。哎，不过妈，咱这得说好了啊，以后我还是您半个儿子。你就是我的儿子，行吧？嗯。你是小敏的娘家人，是小敏的哥哥，行吧？哎妈，我说您这招太高了啊！这一下就给我支哥哥这范儿上去了，那我都成哥哥了，那我还能有什么想法？你还想有什么想法？人家2个人都结婚了。是。哎呀，哎，不过你看这也挺逗的啊！我这一下从前夫哥，这变大舅哥了。可以。嗯。琢磨一事啊，是不是让前夫把小杰儿接过来啊？小杰他还是想自己静一静。行吧。啊，你快补吧。这天怎么还不黑呀？真希望赶紧入洞房啊！我干活去了。你往那边走呀！哎呀！往那边走呀！我哪儿反应得过来？哎呀，真是的！算了，这家俊，你来替我吧。来，快来，上桌了啊！洗手吃饭，吃饭了。好，吃饭了，先别玩了。哎，妈，给我。家俊，你们去洗手。对，洗手。你给我碗端菜，你把这饮料倒上吧。好。哎，我可听见了啊！听见什么了？听见你管我妈叫妈了。你说这事儿挺逗的，真没想到有一天咱俩能拥有同一个妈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缘分，那也是孽缘。哎，我老干，说正经的，你这么吧，我是李文。哎，这是好嘞。哎呦喂，大妹妹，真没想到咱们成了一家人了。咱俩，你瞧。人家孩子是一家人，咱俩可不是一家人啊！行了，别紧张，大妹妹，我是说咱们成了亲家了。还有菜吗？这还有。行，再来一个。哎，好，你来自己来。对。还村着呢。可以，没事，等待会儿，汤一会儿就好。先吃。哎呦呵，好嘞。得，好。金波，我给你弄点白的。金波，哎呦，咱们俩喝白的。哎，这我跟我大哥的这。哎呀，金波，咱们俩白的了啊，必须的。可以。哦，放啊。嘿，你辛苦啊，这一桌子菜。嗨，难得小敏要结婚。这怎么着？等我还说2句是吗？哎呀，你这就别嘚瑟了，赶紧吃吧。别添乱，说几句。应该说。行了。啊，说。那个，我还有点紧张。哎呀，那个今天啊，这挺特别的一个日子。然后，
妈，还有爸，金波，啊，还有就是小杰没在，他是想自己一个人待会儿呢，情绪再稳定稳定。啊，钱凤陪着呢，还有小俊和佳佳。我跟小敏结婚呢，说实话挺突然的啊。算是闪婚吧，这岁数闪婚好像不太多。但是虽然挺突然的，但是我们两个其实是经过了深思熟虑。我们这年纪，两个人还能遇到对方，能够一起走入婚姻的殿堂，我觉得真挺不容易的啊。尤其我们俩经历的这些事情啊，反正大家都是见证人，所以我们会珍惜。妈，你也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的对小米，然后我们会珍惜彼此，珍惜这段感情，啊，也谢谢你们祝福，谢谢。哎，好，喝一口，来吧，好，来，要幸福，好，哎，小美阿姨也喝几句呗。你说两句呗。你爸说的就是我想说的。哎呦，妈，您有什么要嘱托的？我就希望你们幸福，希望你们开开心心的。哎，我们一定会的。哎，该轮到我了吧？啊，您说。好，我就不站起来了。这个，我也有点紧张，我先喝一个。那个，首先，祝福你们两个人喜结良缘。这个其次呢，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关于我的养老问题，还真得好好商量商量。陈卓留给我那个养老金，绝对不能随便动啊！不，你怎么绕到这儿来了呀？可不是，我这指着。你怎么还能惦记孩子的钱呢？你自己没有退休金呐？哎呦，你看看这亲家，我还真认真了。我跟您开玩笑呢，我自己的事儿我都安顿好了。那个，哦，对了，等一下啊。哎呦喂，哇，那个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小敏，你收下吧，啊。谢谢爸爸。哎，不客气，18000发。爸，你可以啊，可以。你怎么不给我呢？去，你早了点啊。这太讲究了，真是。行，那这个酸词呢，我就不说了啊，我说点实际的。这你们俩结了婚，那将来这俊俊跟佳佳再结婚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叔叔您不用操心这个，我们俩又不着急结婚啊。哎呦，爸，我们还小，你就别瞎操心了。叔叔，您可能不懂我们俩的想法，我们就只是谈恋爱。我们又不是定娃娃亲，对吧？我们也不知道以后会怎么样的。就算我跟家俊我们两个分手了，我们俩也是好朋友，我们也是一家人。哎，爸，您现在跟小敏阿姨结婚了，那我跟家俊，我们叫你们什么？哦，对，我们叫什么？对哈。想怎么叫就怎么叫吧。对吧？其实也没那么多规矩老理儿的，就都是一家人呗，你们就按原来称呼就行了，好吧？好吗？好，您永远是我的小敏阿姨。那你永远是我的陈叔叔。行，挺好的。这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真行！不行，你们这，哎，那咱俩这怎么来称呼啊？咱俩还是有什么？你叫我陈卓，我叫你金波就完了。不行，这必须捋清楚了，现在关系不一样了。我想前妻的现夫。前妻夫，可以啊，行不行？行，可以。前妻夫，你可真行，说正经的，我也不能白来。哎呦，家伙，讲究人。来，1880啊，也发。哎，谢谢金波，谢谢。哎，行，这个。妈也有礼物，哎呦，小陈，这是一个小的金条，哎呦，妈祝你事业有成，婚姻幸福。谢谢妈，谢谢。啊，你还有金条呢？我们赶紧吃了吧，金波叔叔做了这么大一桌子菜，我们待会儿不吃就凉了。这样，我提议我们来敬我爸和小敏阿姨新婚快乐。
好嘞，新婚快乐！哎，新婚快乐！新婚快乐！开开心心。就这样吧。嗯。就这一个了吗？差不多，就这些。他爸妈啥时候到啊？应该快了，你先歇会儿吧，我给你倒杯水。啊，不用我倒啊。哎，没事，你歇着，我来倒。那他的东西咋整啊？寄给他父母。他出院之后，就跟他父母就回老家了。说是精神不太稳定，怪可怜的。祖宗啊，你可别瞎可怜他了，行不？那谁可怜你呀？你说万一他再回来，我要不在咋整啊？以后咋打算？我想先休息一段时间吧，想一个人好好想想。我妈跟我姐说的对，我应该学会享受孤单，学会真正的一个人生活。在感情的事情上，我好像永远都是头脑发热，也该停下来，让自己好好清醒清醒了。所以我请了假，病假，没脸回大伟。那个，就你要心里不得劲儿，或者没意思了，或者就是这反正都行，你就随时找我，我随叫随到。没事儿，你现在工作那么忙，就不打扰你了，没事儿。我的工作不也都为了那啥吗？都是得陪你啊。咱俩不是那个好朋友吗？咱俩还是好朋友吗？这话问，我永远都是你最好的朋友。谢谢你，道歉。谢谢。啊，谢啥玩意儿？谢啥了？你别谢。那啥吧，那个晚上咱出去放松放松吧。啊，打球、撸串，咱整个全套的。行。行，我找人。拉倒吧，不找了，就咱俩，好不好？互殴。我给你炫一个啊！干嘛？
上岁数了，血儿不漏了。献丑了啊，献丑了。哎呦，又吃撑了。来吃点益生菌坚果，助消化。哎，谢谢叔叔。谢谢。来，爷爷你也吃一个。啊，好，这是一果盘，哎，好嘞。爷爷来吃一个。哎，好，水果。你吃点补脑子，最近帮我爸工作辛苦了。不对，哎，爸，您跟小米阿姨怎么住啊？什么怎么住啊？各住各的，那小米还在这儿住，我回咱家住。什么呀？你们俩都结婚了，怎么还分开住啊？那怎么办呀？那家俊还在家里住呢，你也回家住，那这我们俩不在各自家里住，家里没大人了嘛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啊！你这什么豆腐渣思想啊！我们现在可跟你们当初不一样，我们是游戏不好玩，还是创业不忙啊？反正你给我注意安全。来，喝点水。你看啥那么开心？哎，磕着你的。哎呀，太幸福了！现在可是2口子呀，在这儿结婚这么有意思。去年就应该跟你结婚。去年我并没有想要嫁给你，好吗？没有吗？没有。我怎么觉得去年每回跟你约会的时候，你都有那种感觉是想要嫁给我这种冲动，没有结婚的冲动，那就是我头脑发昏。